一滴星十滴血，阳痿早泄原因有三种，对号入座，看看你是哪种。阳痿早泄吃了补肾的药也没用，怎么办呢？找对病因，对症调理才有效。今天我告诉你三种导致阳痿早泄的原因，对照一下，看看你属于哪一种。首先，第一种，这类患者怕冷畏寒，这手脚平时捂也捂不热，特别凉，平时就爱喝点热饮，一看舌头颜色偏淡，舌苔为白色。这就是肾阳虚导致你出现的男科问题。那这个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用一个锁阳固精丸来锁住我们的阳气，肾阳充足了，症状自然而然也就缓解了。那第二种就是我们常说的肾阴亏虚，这种就跟我们第一种刚好相反。这类患者天天觉得心里面烦躁，手心脚心发热，经常睡觉的时候出一身的汗。一看这个舌头、舌质偏红，舌苔少，这个时候我们调理就要滋阴补肾为主，可以用一个六味地黄丸搭配金锁固精丸来调理。六味地黄丸可以滋阴，金锁固精丸固精锁肾，二者搭配可以很好的改善症状。最后一种呢，就是肾精亏虚了，这类朋友可能从小他的体质就比较差，经常感冒，特别容易觉得疲劳。另外，中医里还讲肾主骨，骨生髓，髓为脑海，所以这类患者可能还会伴随有记忆力减退、健忘、头晕耳鸣等症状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一个五子燕宗丸来调理。五子燕宗丸可以更好的滋补肾精，对阳痿早泄的患者帮助还是比较大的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